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平面上哈有一条直线啊，它两个截距呢一样，而且通过五三啊。那么他问说这个呢直线方程式为何？好，那这个直线哈它的截距哈两截距相等嘛，那有可能两截距都是正的，也有可能两截距都是负的。但是这条直线它通过啥？通过五三。那通过五三的话呢？五三是在第一象限嘛？哦，那五三第一象通过第一象限的话，所以这两个截距呢都一定是正的。这是 A， 这是 A。好，那我现在哈令哈这条直线哈带截距是吗？是 A 分之 X 加上 B 分之 Y 等于一啊。好，那它通过五三嘛，我就把五三带进去啊，带进去。好，所以好，那因为它截距一样嘛，所以两个截距一样，这个是 A 啊。好，那这个是 A 分之多少呢 ？X 是5加上多少呢？这是 A 分之3嘛，等于1，所以 A 分之8等于1啊，所以呢 A 就等于8。好，那 A 等于8带回去嘛，那我带回去我把 A 乘过来哈，所以 X 加 Y 的话哈。等于多少 ？A 乘过来就是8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方程式。